为什么说有些错误法律可以原谅，唯独自己却永远无法释怀？说世间真的有一种极致痛苦，叫做生不如死。那李的人生就是最真实的写照。曾经的他拥有人人羡慕的圆满生活，温柔的妻子，3个天真可爱的孩子，平凡的日子里满是踏实的幸福。可谁也没想到，一个寒冬深夜的无心疏忽，彻底碾碎了他的整个人生。那天夜里，李邀约一众好友在家聚会，喧闹的声响一直持续到深夜。为了不打扰熟睡的孩子，妻子不顾丈夫的情面，硬将所有人赶出了家门。送走朋友后，以心里带着几分赌气与未尽的酒意，执意出门去镇上买酒。出门前，他怕壁炉炭火熄灭，特意添满木柴，却偏偏忘记关上防火挡板。就是这个不起眼的细节，酿成了无法挽回的灭顶之灾。等他买酒归来，整座房子早已被熊熊烈火彻底吞噬。昔日温馨的家，转瞬沦为惨烈的人间炼狱。消防员拼尽全力扑救，最终只救下了他的妻子。3个年幼的孩子永远定格在了那个绝望的深夜。大火整整燃烧1夜，才彻底熄灭。承受不住丧子重创的妻子彻底崩溃，被紧急送往医院。而站在废墟前的李，浑身僵硬，像一具彻底失去生机的空壳。之后，李被带回警局审讯，他异常平静地交代了所有经过，冷静的神态与惨烈的悲剧形成刺骨的反差。他满心期盼法律能判他有罪，渴望用牢狱之灾偿还自己欠下的血债。可警察的话彻底击碎了他救赎的机会。在法律层面，他无罪，没有任何惩罚，没有任何追责。可这份世人眼中的无罪释放，却成了困住他一辈子的最重枷锁。原来这世间真的有很多过错，法律可以宽容饶恕，旁人可以理解释怀，唯独犯错的自己永远无法和解。铺天盖地的愧疚与痛苦席卷全身。自此以后，他的整个余生都要承受无人救赎的精神炼狱，一辈子困在那场大火里，终身不得解脱。